Welcome to Chinese Stories with Miss G. Today's story is The Goose Girl in Chinese. 木鹅姑娘。从前有一个王国，国王很早就去世了，留下了他的王后和一位聪明伶俐的公主。公主长大后要嫁到一个遥远的国家，王后为公主准备了丰厚的嫁妆，并派一个宫女同行，以便照顾公主。另外还给了他们2匹骏马，而公主乘坐的那一匹名叫法拉达，可以和人对话。在公主启程前，王后剪下自己的一束头发，让公主戴在身上，说这束头发可以保护她一路平安。公主把头发放进贴身衣服里，然后就上路了。宫女很快就原形毕露了。一天，公主走得口渴了，让宫女给她舀些河水来喝。宫女没好气地说：“我现在已经不是你的仆人了，你要是口渴了，就自己趴在河边去喝吧。”公主太渴了，只好下了马，趴在河边去喝水。从此，每当口渴时，公主都要亲自去河边喝水。一次喝水时，她不小心把王后送给她的那束头发掉进了河里。宫女看见了，知道公主的护身符没有了，就更加蛮横起来，不单叫公主把法拉达让给她骑，还逼迫公主和她互换了衣裳。经过漫长的旅途，他们终于到达了目的地。进入王宫，王子把宫女当成公主抱下宝马，把她当成了自己的未婚妻。真公主则被赶去与一个名叫柯德金的年轻人一起放鹅，成了一个木鹅姑娘。假公主担心法拉达泄露真相，几天后就让王子下令杀了法拉达。公主听到这个消息非常难过，找到杀死法拉达的屠夫，恳请他把法拉达的头颅挂在城门外高大的城墙上。屠夫可怜他，就照做了。第二天，天刚蒙亮，公主和柯德金去木鹅。经过城门时，她忍不住伤心地哭道：“宝马啊，宝马，你怎么这么惨啊？”马头回应说：“公主啊，公主，你怎么变成了木鹅姑娘？你太可怜了，老王后如果看见了，会心疼死的，也一定会惩罚可恶的宫女。”公主和柯德金赶着鹅群继续赶路，来到了一片草地上。公主坐下来，松开美丽闪亮的银色头发。柯德金忍不住想拔下几根，公主立即大喊起来：“风儿姑娘，快过来，把柯德金的破帽子吹得远远的，让他跑去找他的破帽子，直到我美丽的银发梳理得漂亮为止。”公主话音刚落，突然刮来一阵大风，把柯德金的帽子吹走了。柯德金只好去追帽子，等他好不容易追回帽子，
公主已经把头发梳理完了，她也就无法得到公主的一根银发了。接连几天都是这样，柯德金非常生气。就在一天晚上，木鹅回去后，来到国王面前，请求第二天让他一个人去牧鹅。国王问明原因后，没有答应他的要求，而是让柯德金第二天依然像前几天那样和公主去牧鹅。第二天，国王早早地来到城门口，躲在城门后面。在偷听公主和码头的对话后，又尾随他们来到牧鹅的草地上，看到了公主梳理银发和柯德金追破帽子的全过程。而公主和柯德金始终没有发觉国王在暗中观察他们。晚上，公主回到王宫，老国王向她询问原因，公主便把事情的真相讲述了一遍。国王让她换上华丽的衣裳，使她恢复了公主的装束，并把真相告诉了王子。他又把公主的经历编成了一个故事，讲给假公主听，并询问她该如何惩罚冒名顶替者。假公主说：“那就把她装进一个满是缝衣针的铁桶里，让2匹骏马拉着铁桶四处奔跑，直到她痛死为止。”国王听了之后，采用这个办法惩罚了假公主，随后为王子和公主举办了一个隆重的婚礼。婚后，他们过上了幸福的生活，也一直让全国的老百姓们安居乐业。The end. Good night. 晚安。